等下再喝。来，把舌头伸出来。你看什么看啊？赶紧喷啊！那我喷了，准备好了吗？会有点疼哦。那你轻点啊。你放开我！哦，我有好痛，你不要动。陆博言，陆博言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我送你去医院啊？不用了。哎呀，你快起来！你这样我怎么送你去医院？陆博言，陆博言，徐博，徐博，来了！你赶紧送陆博言去医院。啊？他胃又疼了，快点。哦，哎，喂，啊，什么跳广场舞啊？哦，好。哎，徐博，你怎么走了？哎，等着我，徐博，等着我啊！哎，徐博。